人到你家，居家风水就得特别注意才行。原则上的话你要买房子，一定要先知道触景风水爻，就是它前面阴宅是看一线，阳宅是看正面，就是看它的门面。想要财神爷天天都报道，除了门面得顾，您家的阳台更是主掌官运及财运。买屋的时候有前后阳台，可是加分不少。但有3大风水禁忌必须提醒您，以免前途受到阻碍。住宅大门开门之后，要是面对着半截栏杆，好运比较留不住。若再少个后阳台，真的担心赚再多钱，恐怕都觉得不够用。此外，并非有阳台就能够保你升官发大财，尤其是大门与阳台不能在同一方位。如果是露天阳台，最好也能够有遮蔽，才能够将好运给留住。此外，专家还建议，住家前后阳台绝对不可以堆放杂物，必须经常保持明亮整齐，才能够保你官运财运亨通。